大家好，花叔看主要是分享这些大家是神兽模型的这一款的这个独角兽。那么 EX 独角兽兄弟们也玩了很多了，那么这款呢是作为第三批的这个蓝牙版本啊。那么我这款呢确实也是拿到了，也算晚也算早吧，第三批的当时刚出就拿到了，然后陆陆续续的。那么配件呢，就是这些，我就不跟兄弟们赘述了，因为这款兄弟们看到很多了。那我的这个还不错，我的这个脚呢能合并住，那么安到上方呢也能算是，比较的贴切啊，因为我做了一点小改动，我这边点了点502啊，其实也就不跟兄弟们看了，没什么可说的。那么这款站姿呢，是因为它是蓝牙版本的嘛，所以会比较好玩一点啊。需要改造的地方，应该也跟兄弟们说过啊，就是先把这个位置，削薄啊，这个地方削薄，这个地方去掉一些东西，然后才能把这个4根线的卷起来。它原来是给2根线预备的，那你如果想卷起来的话，只能变成4根线。神兽的不一样啊，神兽的这个特别宽，都塞不进去啊，大家看到了啊，需要你改造的。然后很多小伙伴说那个 A15 的透明件是往里安的啊，安到里面，然后插盾牌的时候是完全能插进去的，这兄弟们可以放心。那么说到盾牌，就跟兄弟们说一下啊，这次盾牌的这个白色盾牌的2个小翅膀呢，都是有上下浮动的啊，应该是在箱子里面板件时间长了，所以说它没有压到那个非常紧实的这个程度，所以就有一点偏啊。这个大家也看到，你看这个地方密合的还比较好啊，然后到了这个位置就翘了啊，你看。如果是放起来的话，兄弟们就能一目了然了。就是说，这2个小翅膀的对称的地方，它就是有高低不平啊。然后呢，因为是蓝牙版本的嘛，我就没法跟兄弟们展示了，因为我这手机连在这儿，我没有其他的，我也没拿其他的手机啊，早说应该拿下来了。然后剩余的话，那么把这几个线跟兄弟们说明白了啊，一个是缠线，一个是改这里啊，就能完美变成官方的那种收纳方法，另一个就是后方。那么它的这个怎么说呢？这个前方的这个蓝牙盒，你开不开都无所谓，因为我也不想就过多的展示。那么开了的话，就是无非就是一个常亮啊，它这个是跟后方是连接的，我们看后方就可以。后方3个呢，我直接502粘死了，这个实在是我没办法了，这个地方确实只能粘死。那么是这3根线呢，也就是把它抽出来，然后可以变成拉动的嘛？你看，这样就可以变成拉动的，对吧？啊，这样就可以完美一体了。因为它上方的这根线是不动，它主要是动下方。那么它里面这个是卷的啊，这个反正里面也卷了，但是卷的不是那么的严重啊。拿出一根线来，兄弟们做展示啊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上方看一下，应该是上方在上啊，这个是。上方在上啊，然后呢，后方这边是装的那些小零件啊，然后我没插啊，没插这个，大家看一下这个零件收纳盒还不错啊。剩余的话要注意的问题，我还真不太好跟兄弟们赘述。大概我的问题就是我调整了啊，我调整了，反正还调整的可以，就先给兄弟们看吧啊，暂停一下。那3个地台组合起来，那么盾牌就是这样。那我开一下这个开关啊，应该是在这儿开一下。这个看一下，是这边吧？开一下。诶，难道有电有电？我还以为没电了。然后这个灯其实亮的不是很明显啊，关一下。看，这是红的啊，红色的灯，氛围灯啊都亮了啊，然后变成红色啊，不是特别的亮啊，给兄弟们看一下，这样有可能就亮一点啊。我靠，这也太暗了，反正能看出来啊，这个灯在亮啊，然后呼吸灯啊，然后呼吸的效果啊，对吧？这还是很明显的3个灯啊，这个这也太暗了。还是把灯搞开吧，啊，兄弟们看摸黑啊，然后也就是这样，没什么特别的东西。当然这个是神光同步的啊，可以跟这个独角兽一起的，但我独角兽是独立的啊，那个是不太一样啊。然后把这个拆开，怎么说呢？其实这3个盾牌，
连接线连接起来还是挺方便的啊。需要注意的话，连接的时候一定要先把3个连起来，然后再去开开关啊，否则的话它这个是没用的啊。那剩余就是看密合了，对吧？那么这款神兽独角兽算是我这个在拼独角兽这个玩具当中啊，模型当中算是最好的一个了吧？你看，首先第一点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款玩具的缝隙。那么最受人关注的应该是胸口的缝隙，我这个是密合的很好了啊，基本上2个缝隙是一模一样，而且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大缝。然后肩膀的调缝也是调的非常好，基本上是没有缝的。那给兄弟们做一个近景啊，省得兄弟们看不见啊。那个这样看看能不能啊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胸口的缝隙控制的很好，2个大腿缝隙呢，我还能调啊，但是我就懒得调了，因为上次我调了一下，我发现我就是装起来以后，这个地方老崩啊，因为它后面有一个小东西，就是这个位置，它这个位置呢，要跟那个有一个结合卡，所以它一卡呢老是跳，所以说这2个位置我就没去管它，啊，这个确实也是这个调整它密合的一个方向，就是把它往上推啊，看到了吧？往上推，然后这个地方也是往上推，推完了以后呢，左右夹带密合，好了，没有缝隙了，看见了吧？大腿没有缝隙了，我靠！这么挺给我面子啊！我没想到录视频的时候还真没有缝隙了。然后因为 EX 它这个他们说神兽的缺了什么，倒角，我不在乎啊，反正我看这个锐角还挺锐利的，什么 C 角什么的，我也看没怎么缺，这个还可以。然后2个脚丫呢也能密合，但是脚丫的这个就是容易往外张啊，就这2个地方容易往外张，这也是跟我这个后脚跟的调整有问题。然后呢，兄弟们一定要做好准备，就是他们家的很多的板件有可能因为比较多嘛，你需要去调一调，因为有的板件弯了，像我这个零件啊，这个零件就弯了，它会有一个非常大的大缝啊，现在看不出来了，就在这个位置啊，这个缝隙会非常大。然后呢，我把这个零件给掰了，然后才变成这样的。所以兄弟们，这个考虑之前啊，就是买之前，兄弟们考虑清楚。反正以我目前来看，神兽的这些缝隙是我目前看到是最小的啊，最好的缝隙啊。然后有时候这个，哎靠，这肩甲今天这肩甲不给我面子啊，这肩甲稍微有些缝，但是胸甲各方面都是非常好的缝隙啊，这个确实是不错啊。这个怎么调啊？这个我管它的，我也不调了啊。反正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啊。这个因为 EX 独角兽你爆甲它不是真本事，你能把它的这个驴，这个也就一脚驴或者说独角形态啊，能密合到这种程度，那才是真正的本事啊。好，那今天这款神兽呢，也是我这么多家唯一推荐的就是神兽他家的啊。也是需要改的一些小地方，也跟兄弟们说明了。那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